一把1.5公尺長的鐵家伙，頂上焊了4樣東西：斧刃、錘頭、尖刺、鐵鈎。砍不動就砸，砸不動就刺，刺不進去就勾你的腳踝，把你拽倒在地上。15世紀的歐洲，騎士下了馬之後，不用劍，就用這東西叫長柄斧，英文叫 poleaxe。你在電影裡幾乎沒見過它。熒幕上的騎士永遠拿着一把閃閃發亮的長劍，帥得不得了。但真實的戰場上，到了15世紀，劍已經淪為配角，騎士真正的保命家伙是這把又醜又粗暴的鐵斧頭。為什麼？一個字，甲。你得先搞清楚15世紀的板甲厚到什麼程度。一整套全身甲，從頭盔到腳趾，大概15到25公斤，鋼板厚度在1到3公厘之間，關鍵部位更厚。你拿一把長劍，掄足了力氣劈上去，聲音很大，火花很好看，但甲上面只留1道白印，人沒事。這就是14、15世紀歐洲戰場的核心矛盾。防禦走在了攻擊前面，你用最好的鋼、最鋒利的刃，還是砍不動。這是一場軍備競賽，而劍輸了，長柄斧就是這場軍備競賽的終極答案。我拆開給你看，整把武器全長1.2到1.7公尺，大概到你肩膀或下巴的高度，重量只有1.5到2.5公斤。你沒看錯，比一把大劍還輕。但關鍵是重量全部集中在頂上那個鐵質的頭部。物理學上這叫動能集中。同樣的力氣掄下去，因為接觸面積小，壓強是鍵的好幾倍。頭部是4合1的，正面是斧刃，但跟你想的不一樣。這個斧刃不是寬大的劈柴那種，它很窄很厚，設計目的不是切，是鑿，像一把鐵楔子，所有力量集中在一條線上，硬生生鑿進鋼板裡。你不需要切穿板甲，你只需要把它鑿凹進去。凹進去的鋼板會擠壓裡面的人體，肋骨碎裂，內臟出血，人還站着，甲沒破，但人已經完了。翻過來，斧刃的背面是一顆錘頭，有的方形，有的圓形，表面帶凹槽或者尖刺，功能很直接，就是砸。你穿着板甲，我一錘砸在你頭盔上，甲沒破，但你的腦袋在頭盔裡面會被震得天旋地轉，腦震盪、耳鳴，站不穩，這叫鈍力傷害。板甲防得住刀刃，防不住震動。頭頂上還有一根尖刺，垂直朝上的，這是專門對付板甲縫隙的腋下、腹股溝、面甲的視窗。你用斧刃砍不動的地方，用錘頭砸不到的角度，換這根尖刺往縫隙裡戳。15世紀的全身甲幾乎沒有弱點，但幾乎不等於沒有。每一副盔甲的關節處都必須留縫隙，否則人動不了。尖刺就是專門鑽這些縫隙的。最狠的是第4樣東西，
鈎在頭部的側面或下方有一個彎曲的鐵鈎，這不是用來打的，是用來控制的。你一桿子橫過去，勾住對手的腳踝、手臂，甚至頭盔的邊緣，猛力一扯，200多磅的鐵罐頭就會仰面朝天摔在地上。一個穿着全套板甲的人摔倒了，你知道他需要多久才能爬起來嗎？夠你補2下了。還沒完，柄上還有護手盤，一個金屬圓盤裝在握手位置的上方，防止對方的武器順着桿子滑下來，切你的手指。桿子本身是硬木的，兩側包着鐵片加固，叫做 langets， 防止被对手一刀砍斷。桿子的末端還裝着一根底部尖刺，武器反過來用也能當短矛刺人。你回頭想想，斧刃、錘頭、頂刺、側鈎、護手盤、底部尖刺，6個零件集成在一根1公尺半的桿子上，砍、砸、刺、勾、擋、插，6種打法，一件兵器全包了。這不是一把武器，這是一個武器系統。那為什麼偏偏是斧頭？錘子也能砸，矛也能刺，劍也能改成半劍術，往甲縫裡捅。為什麼騎士下了馬，偏偏選長柄斧？答案藏在一場戰役裡。1415年10月25日，法國阿金庫爾、法蘭西集結了全國最精銳的騎士，人數至少是英軍的2到3倍。法軍可能有12000到36000人，英軍只有6000到9000人。法軍看了看對面那群又餓又病的英格蘭弓箭手，覺得穩贏，然後法軍做了一個決定，讓騎士下馬，組成步兵方陣往前推。為什麼不騎馬衝？因為之前幾十年的戰爭經驗告訴所有人一個教訓：騎馬衝，英格蘭長弓手等於送死，馬會中箭受驚，陣型會散，騎兵會被一個挑掉，下馬反而更安全。板甲厚得連箭都射不穿，只要走過去近身了，弓箭手就完蛋了。邏輯沒錯，但他們沒算到一樣東西：泥地。前一天下了雨，阿金庫爾的戰場是一片剛犁過的農田。法國騎士穿着20多公斤的全套板甲，一步一步往前踩，腳陷進泥裡，拔出來，再踩一步，再陷進去，幾百公尺的距離，走完的人已經喘得快斷氣了。你想想那個畫面，全歐洲最精銳的戰士，一個人身上連甲帶武器，30-40公斤，在爛泥裡走了10幾分鐘，渾身肌肉發酸，頭盔裡全是汗水和呼吸的霧氣，視線模糊，喘不過氣。然後英格蘭人衝過來了，長弓手扔了弓，拿起匕首和斧頭。法國騎士站不穩，揮不動長柄武器，被一個一個推倒在泥裡。板甲一旦摔倒，就從鎧甲變成棺材，你根本爬不起來。
英軍甚至不需要砍他們，只需要把匕首塞進面甲的縫隙，或者用斧頭對準頭盔砸一下，法軍死了大約6000人，英軍死了不到600。約克公爵愛德華甚至不是被武器殺死的，他被人群擊倒在泥地裡，被自己的板甲活活悶死。你別急着嘲笑法國人蠢，把自己放到法軍指揮官的位置上想一想，騎馬衝，長弓射程刺蝟，之前的教訓擺在那裡，不下馬那就永遠壓不過去，下馬推進看起來是最合理的選項。板甲確實防住了大部分箭矢，問題出在天氣上，出在那片泥地上。沒有人能預測一場雨會決定一場戰爭的勝負，這不是蠢，這是命。但阿金庫爾教會了整個歐洲一件事，下了馬的騎士需要一件能在2步之內解決問題的武器，不需要帥，不需要遠，不需要優雅，砸得開頭盔，刺得進甲縫，勾得到敵人就夠了。你可能會問，那劍呢？15世紀的劍術大師們也不傻啊，他們難道沒想過辦法？想了，而且想出來的辦法恰恰證明了劍有多尷尬。他們發明了一套叫半劍術的打法 Half Sword。 怎麼打？右手握劍柄，左手直接握住剑刃的中段，沒看錯，徒手握住開了鋒的刀刃，戴着鎧甲手套，當然不怕割。但你想想，一把設計出來是用來劈砍的武器，最後被逼到要把它握短呢。當矛使專門往甲縫裡捅，還有更狠的 Mordhau 殺雞，雙手握住劍刃，反過來用劍柄的金屬球當錘子砸人頭盔，一把劍最後被當成錘子用，這還叫劍嗎？這是劍在板甲面前的投降書。錘子呢，太簡單了，只有砸這一種功能，距離太短，變化太少。矛呢，太長了，步戰不是騎兵衝陣，到處都是人擠人，抱着一根3公尺的大矛，根本轉不開。只有長柄斧完美地卡在了所有需求的交叉點上，夠遠但不太遠，能砍能砸能刺能勾，重心在前端，所以動能集中。柄身還可以用來格擋和鎖拿，長柄斧3樣全占。所以阿金庫爾之後，長柄斧不只是武器了，它變成了一門學問。歐洲出現了專門教你怎麼用這東西打架的教科書，最有名的一本叫《Le Jeu de la Hache》斧頭的遊戲，大概寫在15世紀的勃艮第，這是全世界現存唯一一部專門論述長柄斧格鬥技法的武術手冊，裡面把武器每個部位都起了名字，前端叫 Coris， 後端叫 Q， 中間的匕首部位叫 Daggi， 技法分成攻擊、防禦、
嗩吶、摔頭，跟今天的綜合格鬥一樣系統化。德國武術大師 Hans Talhofer 在1467年的格鬥書裡，專門畫了長柄斧的司法決鬥圖譜。兩個穿着全套板甲的騎士，在一個圍欄裡面，每人一把長柄斧，按照嚴格的規則，打到一方倒地或認輸。裡面有架勢，有步伐，有反制技，複雜程度不輸今天任何一個武術流派。你品品這件事，一把斧頭被打磨成了一門藝術。但你要是以為戰斧只是歐洲騎士的專利，那就少看了。太多東西，往回倒400年，1066年，英格蘭黑斯廷斯盎格魯撒克遜國王哈羅德2世的貼身衛隊，持斧侍衛 Housecarls 站在山脊上，手裡拿的不是劍，是丹麥長斧，斧刃呈新月形，寬到20幾公分，裝在一根1.2公尺長的木柄上，雙手掄起來，一斧子下去，能把馬頭直接砍飛。貝葉掛毯裡畫得清清楚楚，70公尺長的掛毯上，一整排盎格魯撒克遜步兵高舉丹麥長斧，站在盾牆後面迎戰諾曼騎兵。哈羅德最後輸了，但不是輸給丹麥斧不行，是輸給了一根箭。傳說中那支射穿他眼睛的箭，他的持斧侍衛站到最後一個人倒下，諾曼人贏了英格蘭。但他們記住了那把斧頭。有意思的是，同一種武器在地球另一邊走了一條完全不同的路。中國殷商尚書目視記了一個畫面：王左藏黃鉞，右秉白孔乙徽。周武王伐紂的時候，左手拿的就是一把黃色的大斧鉞，右手拿白旗，指揮三軍。注意用的字不是持，是杖。杖是拄着、倚靠的意思。武王不是要拿這把鉞去砍誰，他拄着它站在那裡，代表的是一整個王朝的征伐大權，從殷商到周代，斧鉞走了一條跟歐洲完全不同的路。他從一把砍人的兵器，一步一步變成了權力本身。假黃鉞，天子把黃色的大斧借給你，意思是你帶我出征，你有生殺予奪的權利，你可以先斬後奏。這個假不是真假的假，是借的意思。整個儀式的核心就是一把斧頭的交接。你發現沒有？兩種完全不同的文明，在完全沒有交流的情況下，不約而同的把最高級別的殺伐之權交給了同一種武器斧頭。歐洲的劊子手行刑用什麼？斧頭。中國的天子受人征伐之權用什麼？還是斧頭。劍在兩邊都是身份的象徵，是榮耀，是受封的禮器。但真正代表生殺大權的從來不是劍，劍是面子，斧才是裡子。在歐洲如此，在中國亦然。但戰斧最讓人意外的一段旅程，不在古代，在1966年，越南一個叫
Peter Lagana 的美國退伍軍人給正在越南打仗的特種部隊設計了一件新裝備，不是槍，不是刀，是一把戰斧。他創辦了美國戰斧公司，專門生產這種輕型戰術服給 MACV、SOG 特種作戰小組用。越戰的叢林環境裡，特種部隊需要一件東西，能破門，能砍竹子，能挖工事，必要的時候還能當近戰武器。刀太短，大砍刀太重。Lagana 的戰術服剛好卡在中間，30幾公分的柄，輕的可以別在腰上，但掄起來力量夠大。消失了好幾百年的戰斧，就這樣在越南的叢林裡復活了。2001年之後，阿富汗和伊拉克美軍特種部隊又把戰術服帶上了戰場。這一次它的主要功能叫動態破門，踹不開的門一斧子劈開，砸不動的鎖斧背一砸，需要清障礙，斧刃一揮。現在從游騎兵到綠扁帽，不少特戰單位的隊員腰間都別着一把。你仔細想想這條線，10000年，從第一個原始人把石頭綁在棍子上，到殷商的青銅月，到維京人劈開半個歐洲的丹麥長斧，到1066年黑斯廷斯戰場上盎格魯撒克遜持斧侍衛的最後一戰，到15世紀騎士決鬥場上精密的長柄斧，再到越南叢林和中東沙漠裡的戰術斧，形狀變了，材料變了，但核心結構從來沒變過。一個重的東西裝在一根桿子上，利用槓桿原理把動能集中在前端，一砸一砍，一勾一刺，刀換了好幾輪，劍換了好幾輪，弓換了好幾輪，槍都換了好幾輪，斧頭沒換，因為物理學不會過時。1415年，阿金庫爾清晨與岡廷，一個法國騎士正在穿盔甲，侍從幫他把每一片鋼板扣上去，胸甲、肩甲、臂甲、腿甲、鐵手套、頭盔，20幾公斤的鋼鐵裹在身上，關節處的鉸鏈發出輕微的金屬聲。他彎了彎腰，試了試，還能動。侍從遞過來一把長柄斧，他掂了掂，大概2公斤，跟劍差不多重，但握在手裡的感覺完全不一樣。重心在前面，像一把長了柄的鐵錘。他看了看前面那片泥地，200公尺外，英格蘭人的旗幟在晨光裡飄。他不知道那片泥地會要了他的命，他只知道一件事：走過去，用手裡這把斧頭砸開對面那些人的腦袋。他邁出了第一步，靴子陷進了泥裡，